型品牌主理人于木子。接下来让我们有请于木子。有请上新故宫主理人于木子。我怎么靠小小的一瓶精华油实现人生价值的？如果你问我护肤创业10年苦吗？累吗？我只能说，当我一次一次带着我的荣誉产品站在领奖台上的时候，一切都是值得的。我试遍了市面上所有的护肤品，我全年无休奔波于原料的筛选和溯源，在实验室和工厂不知道留下了多少精益求精的不眠之夜。我放弃明星，不找主播，选择了亲自直播，和粉丝面对面，每个清晨风雨无阻，只为了我对产品的完美追求，只为了我的用户能够买到更实用、更有效、更真实的好的精华油。今年5月，我的全新产品线上新了故宫精油美护终于正式发布，我们的当家花旦精华油也在今年8月荣获了中国好配方的年度精华油大奖。谁也没敢想，我们如此迅速地获得了越来越多粉丝的喜爱和信任。我的品牌看似很年轻，但背后却是我10年芳疗的热爱和6年配方师的坚守，更是志同道合的护肤学家们一心所求。我始终坚信，匠心配方必有回响。正值双11，这是品牌上线后的首个双11。我深知粉丝的信任对我的分量，为了更好的回馈，也为了让更多的新朋友了解我，了解我的产品，所以我将带领我的团队正式开启上新了故宫惊喜福利月，带给你们真正实惠舒心的购物体验。